小声介绍一下。啊，这只是一只。我请教一下，巨机蟹。英文名叫 Orange Stripe Hermit Crab， 因为它的爪子上面有橙色的线条。这只它很小只，它长大了它就会从这个壳出来去找新的比较大的壳。